我们今天来介绍的影片剪辑软体呢，它可以录制电脑的所有画面，包含动画哦，而且它输出的档案非常的小。你也可以透过电脑的镜头录制演讲者的实况和电脑的画面做同步，可以让讲师如临现场的授课，增加临场感。而且它输出之后，在手机、平板电脑和一般电脑都可以看得非常清楚。接下来我们再介绍一下，它可以移除这个背景颜色，像好莱坞的特效一样，然后把这个人像呢直接合在这一个你原本的简报的前方，就像这个样子哈。你在演讲的时候，其实后方是你原本的电脑的荧幕画面，把它合成在一起，也可以把它合成在你的产品上面。那也可以像这样子做简报，看来非常的生动哦。然后媒体资料库里面还内建了数十个免费的音乐和影片档案，而且这些媒体资料库还搭配了各式各样的图块工具，让你的影片更加的活泼哦。